为下，我为使尽心为你守灵，以救夫妻情重，祝火照前路，子前送归程，你就安息啦。千古帝王含冤而死，奸佞乱政，何以安息？为鬼为荣，无影更无形，不可射手，无耻更无情。伯父，三郎之礼含恨而终。 今日必定为你昭雪沉冤。三郎，如果你嚟系全心为先帝致祭上香，哀家感激不尽。只不过你似系意图不轨，全心惊扰帝陵。惊扰帝陵嘅人系太后你啊！大胆，竟敢喺先帝陵前含血喷人，诬陷哀家，作恶天不赦，恶行招恶祸。 同你合谋毒杀先帝嘅安乐公主已经就擒招供，妄想品阶私臣，做第二个则天圣行。幼如何啊？先帝懦弱无能，哀家德高志锐，早就应该取而代之啦。你破三纲，坏五常，心不正，区区一个郡王，竟敢对哀家出言不逊，今日哀家就要你为自己嘅狂言妄行负上代价。禁军听命。同我。任三处听命。委旋呢？你嘅统领委旋。 勾结乱党，谋逆叛变，经已就地正法。同哀家将两个逆贼人头拿下。上方斩马剑，太平公主，你两个早已狼狈同谋。狂言妄行系要付上代价，所以今日你。 必死无疑，就凭你！你够胆，你就挥剑杀哀家，等哀家嘅鲜血涌染帝陵，令够喋血摄魂惊魄，先帝死不瞑目，你定能为秋翻来。 唔使怕，行累咋。奴才参见公主。陛下，姑姑，夜深到来，系咪有咩紧要事啊？陛下神色不安。 此系水兵安宁。朕登位虽然得18日，但系冇一晚唔发恶梦，冇一刻唔胆战心惊。咁姑姑今晚嚟取嘅呢道圣旨，陛下就必定要落啦。好等姑姑我帮你公告天下。四海未定，民无所归，江山未至。 将无所属，皇室多难，衣袭贤君，天下为公，推崇名声。朕笑不识时，家国难治，叔父上皇，炮友欢简，威望彰显。今请上皇即位为王，凡百姓事，请承朕言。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 众卿请起。陛下圣明，伟祸光平，但愿神横行，时局仍待安稳。圣上至之年幼，能力有限，所以传位上皇，相信众卿并无异议。上皇睿智仁厚，位仪与有荣焉。
神等同心同德，愿与大唐基业共荣。陛下胸怀宽广，以国为先，神等悉听圣言，恭迎上皇即位。恭迎上皇即位。民为贵，君为轻，臣不求功盖千秋，但求获胜民康，谨守我大唐基业。人心已归向上皇，皇侄，这个皇位不再属于你的了。恭贺新帝登位，陛下万岁，千秋永隆。此宣礼免过，在我眼中佢是千斤巨石，如今终于可以卸下重负，咁以后就可以无牵无挂啦。以后我仲会有以后咩？抽身剪发，斩草除根，我嘅第一道圣旨就系善惠扬言，恐怕新帝嘅第一道圣旨就会赐我自尽。圣旨到。李从茂接旨，少帝在位期间，委事乱政，朝野动荡。如今奸佞已除，新帝继位，乃念少帝尚未经时，朕顾念皇室手足之情，特封少帝为温王，退居封地，安心归于故居。快谢恩啦、啊，快谢恩啦、啊！谢主隆恩。起身。三哥，我真系唔使死啊！三哥会派人一路保护你翻故居，以后你就安心生活啦。三哥，三哥赐你委屈，但系无论如何，一定要学识坚强，玉鼎帝官必承其重，欲达高峰必忍其道。荣华富贵一向非我所欲，食能下咽，夜可安眠，从茂于远足矣。你的心愿和老百姓的心愿都一样，天下一定可以回归安宁，再现生命。年月，你睇你几受欢迎，不过系燕北杂耍田嘅中流砥柱。我九岁开始就跟杂耍田游走北方，呢一身功夫唔系白练嘅。咁听日一于再嚟。好啊，不过出咗啲工钱先啦。得得得，我攞埋一把箱，即刻俾你。嗯。仲听日我都入咗工，帮你唔到。
英雄，稍后留情，我杨女一命，下次你都冇刺激佢，件事仲有办法摆平。龙武军，呢个大道刚洗劫余元年府邸，有当家抢粮，一定唔会俾佢走甩。放心，我哋龙武军会将其追捕归案。在下系中郎任三树，敢问英雄大名。乱世仗义，人人有责，何理称唔上英雄？冇事啦，小心啲行，知唔知啊？喂，班主，唔好伤心啦。洞摊可以再搭，钱可以再搵，但系唔该，俾我啲工钱先啦。钱就冇啦，兜就有一个，要唔要啊？小人何嚟？一介草民，同中郎大人刚刚认识，点解大人会觉得我符合资质呢？捞屎擒贼不伤人事智，穷追恶贼不轻写时用，智勇兼备，正系龙武军合适人选。龙武军，即系宫入边嘅达官贵人啦。求你仲有好心，一系带我入宫。一系赔翻50,000俾我啊！唔相唔识，无恩无仇，点解赔钱俾你啊？头先你哋捉贼，搞到我连工钱都冇埋，我哋卖艺嘅，个个都系血汗钱，餐餐都系搵命搏噶。我觉得你似博人同情多啲咯。点得你咁多事嘅？我同人讲嘢，关你咩事啊？我系龙武军，所以关我事。冇错，佢已经加入咗龙武军。唔好再嚟纠缠啦，走。断人衣食又要杀人父母。头先你一把刀飞埋嚟，我争呢个阎罗王同佛祖都未同你计数。你哋一系就杀咗我，一系就带我入宫。你讲嘢一嚿嚿，我都唔知道你讲乜。你听唔明唔紧要，最紧要嘅系佢听得明。其实我都听唔明。50,000呢度冇多冇少。都系你好人。我即是事灵人，你将50,000交俾啲市井之徒，值得咩？值唔值得就见仁见智，不过50,000换嚟一位将才佳人，我觉得一定值得。多谢姑姑授予上方斩马剑，三郎方能号令禁军拨乱反正，如今委事已除，三郎得以前嚟还愿。飞鸟进梁公床，睇嚟本宫呢把上方斩马剑功用已尽，所以你先要抗军造势，招兵买马。公主已经接到各方汇报，知道平王广发英雄帖，招募龙武军。系，三郎确有招兵，亦势必要抗军。大局初定，委事余孽未清，三郎只不过系保天下平稳。同姑姑嘅初衷如出一辙，如出一辙，恐怕我哋已经背道而驰啦。从谋让位之后，本宫要赐佢死，你就求皇兄封佢为温王，仲派人护送佢离京，自止无辜。况且三郎亦唔知姑姑有杀佢之意，咁你而家知道啦，为免后患，你就亡羊补牢，立刻斩草除根。恕三郎不能从命。为何不能？为保父王英名，新帝登位。即杀先王为孤，咁同弑君杀兄嘅暴君徐元帝有乜嘢分别？项羽鸿门宴错放刘邦，导致江山尽失，惨死乌江。你要见到咁样嘅结果咩？刘邦系项羽嘅仇敌，重谋系三郎嘅堂弟，姑姑嘅侄儿，更系我哋大唐皇室嘅子孙。江山百废待兴，骨肉亲情难舍。对于重谋，杀就系千夫所指，放就系仁德立威。相信姑姑都想成就父王仁义之名，明君之举噶。公主今日肉体劳顿，系咪需要休息一下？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本宫以后要与谁人永浴与共，又要与谁人分道扬镳，的确要好好咁闭目心思。侍奉就寝。
咁唔阻姑姑休息，三唔高堂。留步。长幼有序，的说有变。你长兄宋王身为长子的系，本宫已命宋王妃处理三日后的家宴。你虽系庶出，相信你亦会尽力相助。本宫属意平王妃担任宴会的领舞姬，你应该不会介意有失你平王的身份，系吗？禀父王，今次的菜式全部蕴含王龙天子之意，特意庆贺父王登位之喜。好，别具匠心。善如主理的家宴别具心裁，恭喜贤妃有个得力好助手。听闻善如你精心准备了贺礼，指望父王和贤妃喜欢。贺礼名为仙女献圣。流空金球，内藏明珠，犹如点点星光。仙女来朝，确是长睡之兆。她想仙女献声，本宫就要她星落陨散。翠华知道点做。天降长穗，天女散花，寓意福临大地。神赐祝愿天佑大唐，陛下鸿福齐天。好，精彩。仙如，这个仙女献声安排得实在完美。其实神妾才疏学浅，只是懂得琴棋书画，对于舞技呢啲杂艺真系一窍不通噶，唔似得平王妃领舞姬做得咁好。天下才艺五花八门，俊儿又肯涉猎研习，都系多得父亲开明，今夕先至可以献艺恭贺父王。俊儿向来典雅灵动兼备，今日舞曲合一，高低流转，驾驭自如，真系令人叫绝。天下技艺熟能生巧，一通八通。俊儿一直都觉得，饱读诗书和勤加学艺是互不相冲，只要多参悟就会相得益彰。平王妃不光武技过人，而且聪颖有见地，朕非常满意。讲到满意，太平最欣赏就是成器送给王兄在书房里面的天下归心横匾，祝愿天下贤才尽归大唐之意，再配以铁画银钩的笔竹，实在倍添气势。父王，福横匾是出自三郎手笔，全靠三郎笔力苍劲，天下归心的雄浑气势才可以表露无遗。这个四字横匾其实是大哥的主意，大哥和三郎特意祝贺父王新帝登基，大唐国运昌隆。好，有意思。正气不愧为嫡长子，送礼心思细密，善于用人，果然有为君之才。谢姑姑赏识，今日实在太高兴，愿天下国泰民安。
愿大唐岁气祥和。你腳傷未好，唔應該四處走動嘅。睇醫話冇傷及筋骨，唔碍事啊。反而出嚟聞下花香，仲可以凌晨靜心。長眉有刺，外表艷麗，內藏兇險，一不小心會血流不止噶。只怕明槍易擋，暗箭難防。個舞姬係咪同姑姑有關？佢早已經離開咗皇宮，音訊全無。今次的意外是邊個的所為，已經是司馬超之心，路人皆知。姑姑對三郎你似乎沒有之前的信任。姑姑要的是一個完全對她百事依循、言聽計從的信任。估不到今次對我的事件會連累你。遵兒受傷事小，但太子人選事大，姑姑她深得父王的信任，遵兒只是擔心她的一言一行會波及到太子之位誰屬。確實如此，但是我亦不甘於逆來順受，任人擺布，屈作順民。三郎，你天生治國之才，身為大唐社稷，無論順民又好，逆民又好，遵兒一定誓死支持。做人如水，處事如山，凡事剛柔並濟，三郎你一定會做得到。除此之外，我還要好好保護你，快休息。你腳傷未好，唔好行咁多。姑姑又上咗幾支金钗俾我，仲邀我陣間游园。唔插就嘥咗姑姑一番心意，插嘥又好似过于炫耀。我见你首饰少，清雅惯，帮我睇下点样配衬好。游园赏花，金蝶簪同金花钗啊，活泼又有意境，插埋上头睇下衬唔衬。我一向有话直说，有啲事真系不吐不快，妹妹。你好歹都是名门之后，做乜嘢要过得咁委屈呢？完全唔似一只属于王妃嘅手，唔讲，仲以为你系做惯粗活嘅。平王被幽禁洛阳，你一定系受尽风霜。叔叔有心，疾风知劲草，患难见人心，能够先苦后甜。三郎同遵兒一直感恩大德，仲要感恩你有位好阿爹。當年平王落難，你阿爹仲要當埋張棉被同錦袍，先至換到碗湯餅同平王慶祝壽辰。可想言之，你哋當時嘅處境係幾咁淒涼啦！嗬，真情不怕力竭，真金不怕火煉，能夠同三郎共度時間係遵兒嘅福分。你哋真係天造地設嘅一對啊！一个命途多舛，一个风雨同路。平王系庶出之子，纵然有功，都系助我夫君成大业，注定系一世默默无闻，今生寂寂无声。哎呀，你刺痛我啊！叔叔讲得啱，遵儿系粗手笨脚，唔善于啲巧手之功。不过人粗志不短，系咧，仲需唔需要插其他发簪？唔使啦。我自己得啦。
唔好挂住四围望，加快脚步啦！细女士，你嗰个咗俾我入私事房做女士噶喎，点解而家又公平嘅？有病就医病，冇病就收声。做女士仲要指定系私事房，你冇一百几十文钱，你都唔使谂啊！五十文钱俾你入宫啊，已经做违规矩噶啦，归队。新帝初立，我哋上公局一如既往谨守本分，遵于至善，做到最好。人靠心好，树靠根牢。我哋一局四司，既然喺宫中为官，受朝廷俸禄，就应同气连枝，守望互助，戮力同心，好好侍奉后宫。属下谨遵将上公教诲。相信不出数月，圣上就会册立太子，本相公会视乎各房工作轻重分配人手。六师制，张相公，太子妃的礼服三日内完成，但是太子的因为有九章文绶，工序更为繁复，所以属下希望我哋师制房可以增加多六名新宫婢。人手需要可以酌情考虑。徐师珍，我哋私珍房正赶制紧太子妃嘅凤钗，今次嘅凤钗会用上比头发更柔嘅金丝织造，工序繁复精细。如果连私制房都要增添六名宫婢，咁我哋私珍房最少应该增加八个。徐师珍嘅意思即系话我哋私制房人手太多。六师制，咁你又未免太过捕风捉影啦。南宫司彻，你呢？私自房除了忙紧布置后宫，还要准备四字花位、五色帐幔、六层宝塔。咁即系你哋私设房，想要几多少人？风大就凉，人多就强，三个合理，五个就完美。汪思贤，你嘅私设房又如何啊？因为新帝登位，我哋私设房除了照料后宫各殿一日午餐之外，仲要负责大小筵席、祭祀糕点、赏赐果品，实在已经不胜负荷啊！不过当然要纵观全局，属下一切都听从张相公安排。张相公，蒸煮炆炖煎炒炸我识，筵席糕点果品我又懂，俾我入私膳房啊！无礼，大胆，新入宫都应该知规矩。请相公恕罪，我都系想人仗其才啫。你想入私膳房，识唔识整八宝饭？识。点整？用饭。仲有呢？糯米。仲有呢？咸蛋黄。仲有猪肉、绿豆同埋。得，等你分清楚八宝饭同咸肉粽，先至入私膳房啦。你咪睇我手猛猛，发起力嚟唔系讲玩，担得抬得，包你话赞。真系听到耳都甩，有冇人知佢讲紧乜？我嘅口音系有啲甩咳，不过绝对唔影响我嘅能力，我做乜都得。既然担得抬得，搬摆设唔会气咳，入我哋私设房包冇闪失。张相公，就入我哋私设房啦，好吗？嗯。我好赶噶，平时就唔赶，不过今日就特别啲。今晚系月圆夜啊！月圆夜咁又点啊？咩啊？你冇听过月圆夜嘅故事嘅咩？佢哋新嚟啊，梗系唔知啦。咁即系你哋唔知萧淑妃冤死嘅事咯？咩事啊？萧淑妃系先帝高宗嘅宠妃，因为恃宠生骄，得罪咗则天圣后，
越过侧天性后，仲将佢用铁链绑住，之后斩晒佢啲手脚，变成人质，最后仲将佢放埋喺酒缸度，夹生浸死啊！嗰日咁啱同今日一样，都系月圆之夜。自此每逢十五，萧淑妃都会拖住铁链喺皇宫度四周围行，周围游荡，冤魂索命嚟揾替身啊！你使唔使咁惊啊？你啊，仲要话埋萧淑妃嘅青鸟翠田，吓死人冇命赔噶！生人唔生蛋，玩一下啫嘛。你不如绑埋条铁链啦，萧淑妃实上起身啦。系啊，都要玩。好似真系有铁链声。系啊。有條鏈冤魂，即系啲月又翻煲又翻煲，仲有冇用噶？应该有啲用啩。家 姐，我好难过啊。姨姨，你唔好咁难过啦，阿爹一定会好快好翻嘅。我唔止个心好难过啊，我个肚都好难过啊。家 姐，你听一下，仲咕咕声咁样响紧噶。不如等阿爹食咗食完药之后，我哋去后山睇下仲有冇芋头骨啊！琴日都刮过啦，蒜皮都冇晒啊！月儿，呢度有粒红枣啊，仲有啲肉噶，你快啲攞去食啦！家 姐，你食啦，月儿你乖啦，你食啦。哦。兰太餐，兰太翻嚟啦！有意月儿，咦，家 姐，系包啊，系包啊！梁亲，点解今日会有包食嘅？唔好讲咁多啦，快啲啊！一人一个食咗佢啊！家 姐，你食啊，好啊！家 姐，睇下仲有肉馅噶。姐，点解你嗰个冇肉馅嘅？不如我哋一人一半啦。冇肉馅嘅我唔要啊，家 姐啊，一人一半啊。家 姐，你好衰啊，我以后都唔睬你。太阳伯伯，原来好人喺肚饿嘅时候会变坏人嘅。头先啱啱家姐抢咗我个肉包，用自己食晒，我憎死佢啊！我十日唔睬佢。但系前日家姐掘咗个芋头，仲酿咗个大嘅俾我。好啦，就唔睬佢五日，就五日啦。不过头先家姐俾咗粒红枣我食，好啦，就唔睬佢三日，三日唔睬佢，唔会讲噶啦。冤家嘅人就系村头。只要你踏出咗门口，你再唔系缘由，你以后就叫做因由。娘真唔知点拣，你两个我都唔舍得，我只能够听天由命，睇下你两个边个抽到。我明白噶啦，娘亲。我知你锡个妹，先至抢个肉包嚟食，
月儿夜晚怕黑，瞓觉都要我陪。如果离开咗屋企，离开咗爹娘，有咩事边个照顾佢啊？幼儿会感激娘亲嘅话，少说话，多做事，少埋怨，多感恩。娘亲，你唔使再担心我噶啦。你今次代替佢印假钱咁入宫，你话要小心啊，知唔知？知道啦，娘亲。娘亲就再见你唔到。如果家姐唔入宫嘅话，我哋唔会有饭食。阿爹冇钱睇病噶。家姐，你要去几耐啊？一年一年翻嚟未噶？唔通五年？人哋话入咗宫就冇机会再翻翻嚟噶啦。吓，咁我唔俾你啦！你唔好走啊！静怡，你以后要乖啊，唔好再怕。你记得要帮娘亲照顾阿爹啊！家姐，唔好走啊！月儿，娘亲，你哋要保重啊！又而家要走啦！家姐，月儿，娘亲，家姐，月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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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家姐，我一定会找回你。大师兄，龙武军果然厉害，好彩我熟悉长安城巷道，一再预备藏身之处，否则真系插翼难飞。得大师兄你嘅配合，假扮大盗，俾我响闹市擒贼领功，我竟然成功混入龙武军。依家人事，万事小心。简直非我莫属。我哋已经遵照贤妃娘娘吩咐，为策立太子大典准备就绪。上公阁经验丰富，做事巨细无遗，加上由张上公领导，本宫实在放心。我哋私心房准备咗两支金钗，一支凤凰展翅，一支飞凤迎龙，无论太子妃人选谁属，都妥妥当当。我哋私制房今次为太子妃准备嘅礼服，以金丝双绣配以最上乘嘅紫砂珠锦，凸显太子妃嘅尊贵。飞。